啊，再来挂影啊。然后它钻石大概是40几秒的时间，所以我那加号了，对，然后会把这个视频先拿出来了，第二个视频再拿出来了，然后会加长一点啊，比如说这15秒对，然后我点一下，视频就用复制的，复制哈，对，复制2次啊，加上它本身就3次啊，那就45秒。然后你如果怕不够，你可以再多复制一次。如果你会用那个，你又要用转场的话，啊，看看它中间的转场好不好啊？它会跳一下的，跳一下你可以用那个用叠化啊，然后应用全部啊，啊挡钩了，然后再看一下，对，它转场会比较自然的，对，你再看一遍了。对，OK，那就我们加长一点的啊，加长，然后你可以先保存一下啦，啊，顺便听一下呢，如果没有声音就可以了，有声音要去掉，然后做好了先保存一下啊，做好了保存一下。那我们现在回去了，对啊，因为我们要加模板了，模板就画中画的，画中画啊，你可以直接加模板，然后你保存以后有一个嘛，对，然后叫做叫做绿色的，对，绿色好，然后拉长了，拉多长了，你拉到底也可以的，拉长一点啊。OK，比如说我拉到底啊，拉到底，好，做一个模板啊，然后摆一下啊，对，摆一下，好，它那个这其实可以啊，你就那个你的钻石就可以动了，是吧？摆一下，然后看一下啊，这可以，对，对，好，然后保存一下，对，这是模板。那一个就保存2个了，第一个是加长的，对，加长，然后第二个是有模板的，然后完成的，然后下面就可以加了，加号，然后第一个的第一个，第一个对，边头的，然后加上刚才做的刚才做的，对，先点没有模板的，对，先点模加上去了啊，然后就可以看了，看看有没有声音了，对，那如果没声音就可以了啊，然后看看转场呢，转场它如果不是很柔和，你可以用铁画，它会挑一下，对，挑一下你就点一下转场用铁画的，好，然后挡钩了，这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的钻石就从这边开始的，从那个从那变到这边开始啊，然后点画中画啊，然后点我们的钻石啊，对，我们加长以后的钻石啊，
加上到正好，然后差不多位置放一下，不需要很准了的啊，然后点呃再回去的没有箭头啊哈，箭头把箭头的去掉，然后点画中画，把另外一个有模板有绿色的拿出来的，那保存那个哈，然后可以用撑满的，这边有撑满的，撑满。然后它因为它是一样长的，所以它会到最后对。然后它如果不到最后也没关系的，反正到时候会切掉的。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先色度抠图再看一下就可以。然后色度抠图把绿色抠掉，绿色抠掉，对。然后一定滑到零了，然后强度可以高一点比如说强度滑到5050就差不多50就可以可以高一点低一点没关系。然后挡钩了，然后点钻石它可以调的，对，这个可以调。你可以调大一点，调小一点，调左一点，右一点然后调的时候，记得最大的时候调对最大最容易调对然后一定要点钻石点钻石才可以调对然后播放一下看看看看效果怎么样以后要把白光去掉，就空白就点一下就可以，去掉白光对它差不多了，可以看到钻石刚刚好。看，那可以了，然后这边要对齐了，对，比如说对，把下面这一条跟那钻石对齐它那个对，滑到后面试试看对，播放一下试试看，再一次那这个就可以了。那前面你可以不用改了，对，前面只是变头而已前头就加上去就好。然后后面可以加一点对，比如说我们要加个长额对，看一下转账好不好？那个再看一下，加个长额一定要回去的，一定要画中画。你可以从新增画中画开始对，新增新增画中画。比如说我们要加个长额，那它是叶亮在左边的，所以它头要向着左边把这个长的拿出来然后一定要拉到底对，看你底有多长拉到底然后滑到前面滑到这前面然后你可以缩小那个长额
缩小一下但是由大到小对，所以开始都大一点然后露出一半就可以。然后我要让它飞的时候用真实对。然后它最后到月亮了，对。那你看看要到什么时候？比如说我要到这边就到月亮下面隔另外一个嫦娥，然后到月亮就缩小一点了到月亮。然后我如果要让它不见就切割了，对，他就他就看到这个嫦娥就飞了。然后如果我要让它经过钻石的话，会快一点，对，我可以让它进入钻石然后滑快一点的，滑快一点等一下，然后开始通过，对，比如说一半的时候我就让它通过，要高一点的，然后小一点这样就通过。然后你滑的时候，它又有钻石会出现，对。所以钻石只要滑动一次就可以所以它湿度可以变但是你不一定可以看出来的它在外面就无所谓了，在钻石外面它可以慢慢可以的，感觉这是嫦娥了然后它可以消失在月亮里面了然后你如果要加月饼呢，可以加月饼的。比如说这边我要加一个月饼滑到最后，滑到钻石快消失了，对，你可以加个月饼。那这些你可以自己设计的，比如说我要加个月饼加个月饼，然后月饼一定要滑到底滑到底对。然后点钻石对，点钻石，嗯，都有钻石然后我点钻石就打开那个回到前面对，点钻石，让它会动一点钻石然后中间对，到中间。OK，然后另外一边就用嫦娥对，找到跟月饼差不多一样的位置也可以比它晚一点回去新增化中化然后点个嫦娥比如说文化的很多嫦娥的你如果你看要有月饼还是没月饼都可以比如说用这个没月饼，然后一定要滑到底的，滑到底然后把那个嫦娥滑到另外一边另外一边那个大一点就露出一半就可以然后要让它会动的用钻石然后看看上面那个月饼在哪里对，点一下月饼可以看到钻石然后再点一下下面可以看到嫦娥刚刚好对，然后点一下
看一下。这里刚刚好然后剩下的你可以就这样子就可以然后你要加兔子加什么都可以的，比如说月亮嫦娥不见了，然后你要加个兔子，画中画的新增画中画，然后加个兔子可以加个兔子比如说你要加个兔子在月亮你可以画到底的，画到底加个月亮兔子在月亮。你如果要让它翻身呢，你可以按裁剪对，裁剪可以镜像这些翻身然后你可以保存一下，这就翻身了，对。然后如果要让它会动，就钻石对，然后跟叶柄可以一起的，对。然后它一开始可以小一点的，小一点慢慢出来比较小一点然后看一下效果可以看到看到兔子的兔子移动一下要改变什么也要动一下对，比如说我们要让它从后面到前面对 ，OK， 这样就可以了如果你嫌它太大，可以让它小一点小一点，然后再看一下。你做好了，你可以加音乐对，加音乐一定要滑到头然后加音乐就音频音乐然后你可以加比如说 OK， 写个真理工厂间搜索一下找一首歌了对。看看，比如说，我要唱然后你可以自己滑下面这边有字的，这边有字然后这边也有字像这是4分多钟，这是40多秒然后你自己滑白色的就是比较明显，下边就是开始的位置然后你可以听一下，比如说你要伴奏看到它伴奏很长的伴奏大概30秒左右伴奏大概30秒，你可以去掉，从30秒开始对，然后刚刚街舞一样它街舞不街舞不是像这很长的，你看它前面
这就可以了，对啊，比如说到这边你可以结束，对，刚好接想完你想你，何时是晴空？啊，然后你可以按住中间呢、把它后边那个对齐的，对，后边对齐，然后前面一个拉的，对，前面因为是伴奏的，比较无所谓的，可以拿白色的跟它对齐了啊，后面一句话唱完的，前面是伴奏的，比较无所谓的，看那个长的短啊。浅浅，然后因为他自己有字啊，对自己有字，不加字也可以啊。就是做完了，做完就保存一下，做好了向下箭头啊。下面你自己做了，先加长的，先加长啊，然后再点那个绿色的加上去的，然后把它全部放进去了，然后钻石就从中间开始啊，前面不用管了，你就那个转长就用铁画就可以了，对，然后把钻石点放进去，然后你点钻石就可以移动了啊，然后后面你自己加了，对。